今天我们要示范的发型是无层次剪发。那无层次剪发呢，我们又称为那个水平剪发，因为它的剪线呢是在一个水平线上哈。那当然呢，你在设计上的型的设计上就有很多创意的，比如说我们比较熟悉的娃娃头啊，还是倒 V 的月亮头，都是算水平剪发，它的一个无层次剪发哈。好，那我们在剪发之前呢，当然我们就是一定要先做分区，好，把它分成4区。那我们就分侧中线跟侧中线跟我们的正中线。好，那我们的侧中线呢，它涵盖就是我们的中心点，还有顶点以及黄金点跟后部点跟颈点。那侧中线呢，就是从我们的顶点去衔接到我们的那个耳上或者耳后点哈。那把它分成我们的4区呢，它起来就是一个十字分区哈。好，那在剪发之前呢，我们要先设引导线。好，我们在设引导线的时候呢，我们先取出1公分的发片。那剪的时候呢，要两边一起剪。那两边一起剪，就是一样，同样是分出1公分的一个水平线出来。那在我们的那个4种剪法当中呢，无层次剪法是最基础的。那可以借由这个无层次剪法呢去做训练到我们剪法的动作哈。那我们剪法可以分要注意的3个动作。第一个就是梳头发，当你把头发梳得很顺的时候呢，它剪出来的发型就会比较精致。好，那我们梳子呢，由我们的斜45度的方式，从发根的地方梳出来，然后顺的。那第二个呢，当然就是我们的夹头发的动作，因为我们的头发你一拉，它会有弹力，所以我们的拉力不可以太强，不然它会弹回去变缩短哦。好，第3呢，当然就是我们的剪线。那么剪线呢，这里就是我们要设计的一个引导线。那你在设计上你要让它水平的话，你的手就一定要拿水平。那因为我们的手连接我们的手背，通常这个地方会稍微比较下沉，好，所以你可以借由我们的梳子来做比对。那这时候我们就很容易的看出说，它是斜度的哈，不是水平线。好，所以第一个我们梳头发的动作呢，斜45度从发根梳出来，然后接着手轻轻的夹，然后一样来剪线是水平线哦。好，顺着这样水平线剪下来，一样第一个动作斜45度，好，夹头发动作。因为我们这边已经有剪出它的引导线，所以你可以以它的长度延伸过来。一样45度，然后斜线手，这样子，一样是水平的，延伸它的水平线。剪完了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在我们的颈侧的地方呢做一下比对，两边是一样长。那这样就可以做一个准确性的一个引导线出来。那如果说你发现有一边长一边短，你也可以自己再自行修剪一下，那两边拉出来就会一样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一样分1公分的发片。那在剪我们第2区的时候呢，就是第2片发片的时候，要注意的就是说。我们的头型是圆弧度的哈。如果说你在剪的时候你是拉一个水平线，那这个时候它会有空隙，那空隙它就会造成一个角度，那这个角度就会形成层次。那用这个水平无层次剪法，它是没有层次，所以你要记得把头稍微往倾斜45度。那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到上面的头发下来的时候，它就是服帖的，好，所以就不会造成层次了，好，所以这一点第一个要注意一下，让它斜45度。好，那第2呢，一样就是第一个动作，先让我们的梳子
45度从发根梳出来。那再来夹头发要注意一点，就是我们因为要让它有内弯，所以手呢要稍微有一点弧度弯过来。那这地方呢，就是我们刚剪的引导线，所以我们就顺着它的引导线去剪啊。一样45度，然后手内弯，然后接着顺着它的剪线、引导线把它顺接过来。那这时候它就会呈现一个水平的剪法。然后45度从发根梳。第二个呢，手夹内弯。那因为我们这里已经有剪了，那这个地方是没有引导线的，所以要顺着它这个剪线水平的过去哈。那接着呢，来到我们第3片的时候呢，就要注意一个部分哈。一样，先分一个水平的分发线。那因为我们要剪水平的，那来到这里的时候呢，它是一个有空隙的。那空隙你也可以照着它的头型跑，服帖的水平线，可是它起来会形成一个比较圆弧的水平。那如果你要是一个比较有个性的方形的水平的话，你这个地方的拉要拉平面的，让它能够呈现一个平面的水平啊。一样，拉过来，45度斜上来。好，手内弯，然后剪线，顺着它剪，45度。剪线，水平，顺着它45度。一样，这个地方要记得拉平行线哦，它延伸出去的形才会变成水平线。看这样的水平。一样，侧面这个地方哈，就梳的时候，然后要拉平面的。顺着它水平过来，这个地方它是水平线的好，所以出来它延伸就会比较是一种方形的水平嘛，好拉过来，顺着它的水平线。那来到耳上这个水平线接后部点。这条水平线呢，就是我们的头型最宽的地方。那我们的剪梳呢，它有分粗的跟密的。那粗的就像现在我们在整理头发的时候用粗的，好，那密的部分呢，是我们在剪发的时候就可以改用密的地方去剪哈。拿回去一下。一样，45度斜剪下来，跟着引导线走，手要内弯，拉过来。梳子45度，然后从发根梳顺出来，手内弯轻夹，轻轻的夹内弯。那来到这里呢，是我们最宽的位置哈，所以当你剪完之后呢，你可以我们的耳上的地方做比对，如果一边长一边短，可以修剪；那如果一样长，那就可以不用哈，就可以很准确的剪出我们的引导线。那因为上面这个地方呢，来到这里最宽之后，你就依序1公分发片，然后顺着
跟着我们的引导线跑，那剪出来就是我们要的一个水平剪法。OK， 那接着呢来剪前面哈，那因为我们后面已经有引导线哈，所以我们就顺着它的引导线延续它的长度过来哈。一样先取1公分的发片哦，那因为我们手有做内弯的动作，所以它上面的头发会稍微越来越长一点，所以呢我们在分的时候，引导线要先以第一片的引导线衔接过来。一样发根45度，那记得手一样也不要顺着它的引导线。好，手不可以抬高哦，因为它是没有层次的，所以要服贴的。那剪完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做两边的比对，那看看是不是一样长。那如果一样长的话，我们就可以不用再修剪。那如果不一样长的话，我们再把它做修剪。那第二层一样分1公分的发片，那要延续第二层的头发过来哈。那当然呢，我们在剪的时候，如果头发它的水分不够，我们还是要先把它做打湿，因为我们刚剪的时候，头发如果能够打湿的话，它的那个准确度会比较好，精致性，剪出来的那个精致度会比较高哈。那第一个这边有引导线，那底下这里呢也有引导线，所以我们延续它的引导线下来。那第二层一样要做内弯的动作哈，手有点内弯。第三个发片依序剪下来，一样顺着它的引导线。好，第一个发片斜45度梳，然后手内弯，顺着引导线剪出来。然后剪到上面的时候，可以直接把头发往后梳就可以了哈。这样起来，一样，45。那剪到我们的前侧点上面以后呢，因为我们的头发上面顶部的头发会比较宽，所以来到这侧面的时候呢，因为我们这个地方比较窄，那来到上面比较宽，所以我们头发在梳的时候就让它自然顺梳下来，不要往后拉，往后拉的话它会形成前面比较短哦，一样顺下来。跟着引导线走。好，那最后一束了哈，全部把它顺梳下来，自然垂落下来的方式，像这样，直接顺梳下来。不要往后拉。第一个一样斜45度，从发根把头发整个梳顺出来，好，顺着引导线剪。那因为假发在做的时候，前面的发量会比较多，所以它会形成比较厚，那就要记得从发根要把它梳出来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发型水平线剪法呢就完成，示范完成好，所以当我们这样梳下来，它整个就是一个水平线。好，
好，那我们剪的时候适度的发型是这样子。那接着呢，如果说你把它吹干的时候，它就是一个也是一个水平剪法，无层次的剪法，那它的水平线就是水平的，那跟它的是一样的，吹干的样子就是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示范的课程就到这里，谢谢。